哎，我们现在带各位看到车站要自习的一个前兆哈，这是305加班车，然后再是118，118在过去那边是那个120，好，然后现在9781的驾训班的车要进来，好，四股也要占有，所以你现在看哦，一股塞住，二股塞住，四股塞住，然后剩五股，还有三股。好，那、为什么？因为要交会304晚八分，所以带衰到这台要晚五，晚现在晚六分。好，那304又在这个118前面开，所以等一下又会带衰到118。然后9781教训班下来的话，一定要等我这边305下去才行。所以现在的结论是，潮州站现在有六个股道，现在。等9781进来之后就塞住，变剩两个股道而已。两个股道，你想想看哦，就等于是一北一南而已，就这样子哦。所以那个牌点非常重要，然后整个那个列车的一个设计啊，摆放位置，但现在也不能怪潮州站了，怎么摆放位置不到？因为它已经没地方摆的，好、哦、没地方摆，所以像一个北上的，一个南下的，把它同一台，旅客也可能搞错，那没办法。好、哦，那远方现在304准备进来的哈、哦，好，先到这边。